现在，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诺贝文学奖的获得者郑天爱女士。我是清北教授赵丽君，培养出2位获得了诺贝奖的女儿，大女儿叫郑天瑜，二女儿叫郑天爱。天爱是我的养女，但是我对她的关心和付出比我亲生女儿天瑜还要多。郑作家，你有什么要跟我们现场观众说的吗？感谢大家长久以往对我的关注与支持。今天我要把我的新书作为礼物送给我的养母赵丽君女士。哎呀，虽然寄人篱下的日子很不好过，但是正是有了这些痛苦的经历，才能有我今天的成就。妈，因为我不是她的亲生女儿，所以她从小就虐待我，导致我身上到处都是伤疤。这怎么可能？啊！到处都是伤，没想到郑大作家小时候的经历这么悲惨。这不是虐待儿童吗？还教授，我呸！简直是丧心病狂的畜生！不是这样的，天啊，妈妈明明对你这么好，你为什么要颠倒黑白来诬陷她？你们这样虐待郑大作家，我一定要打死你这个恶毒的女人！打死你！你们干什么？打死他！看那个小妹妹，打死他！我们打死他！你们这样是违法的！天爱，那个伤明明是你自己弄的，快让他们住手！你为什么要诬陷妈妈？打死他，为郑作家报仇！没想到我细心呵护长大的养母，竟然是这样一个白眼狼。妈，我喜欢这个纯金的凤冠。妈，我重生了，重生在2个女儿大婚的前一周。妈，寄人篱下的痛是你，郑天爱，这一世我让你感受一下什么才是真正的寄人篱下的痛。哎呀，妈，我想要这个纯金的凤冠，你给我刷卡嘛。上一世就是因为大女儿的婆家给她买了一个纯金打造的凤冠，谁知道天爱知道后，妈，我姐都有纯金凤冠，我也想要。我都看过了，和我姐的一模一样。你赶紧给我刷卡吧。好，妈给你买。这5张卡凑凑应该够了。好的，您稍等。
这可是我所有的积蓄。不过也好，给天爱做陪嫁，帮她在婆家撑个面子。上一世她的所有无理要求，我都尽量满足。这一世不会再惯着这个白眼狼。妈，别发愣了，赶紧给我刷卡呀！刷卡？我以为就是来看看，我没带卡。妈，不是说好了今天要来买凤冠的吗？你怎么连卡都不带？女士，我们这里可以扫码支付的。这个凤冠要500万，都可以买江南区的一栋别墅。我所有的卡加在一起也不够。你自己不是挣钱了吗？你自己付吧。妈，这可是我的陪嫁呀，你怎么能让我自己买？你想想，我现在可是要冲诺贝奖的，等我获奖了，发表获奖感言的时候，我提到你，你不就出名了吗？出名？啊？是，挺出名的。对啊，妈，赶紧给我刷卡吧。我没钱，你要是想买，找你的亲生父母去。啊？什么？妈，你说什么呢？什么亲生父母？我怎么听不懂？听不懂？你不是和你的亲生父母一直有联系吗？妈，凤冠买了，等我结婚当天用完，折现成现金，到时候像往常一样给你寄过去。妈，你胡说什么呢？什么亲生父母呀？他们早就抛弃我了，我恨透他们了。在我心里，只有你才是我亲妈。亲妈，我可受不起。这个女人今天是怎么了？不行，这个凤冠非买不可。妈，你赶紧给我付款吧，我跟我老公说好了，下午要去看车的。我说过了，这凤冠一定要买可以，你自己付款，或者找你的亲生父母去要，我没义务给你买。妈，你到底是怎么了？以前你不是这样的，以前我提多无理的要求，你都会满足我。难道你是因为我跟我亲生父母联系这件事，你耿耿于怀，你才不给我买？行，从今天起，我断绝和我亲生父母所有的联系。我还以为你要说这凤冠你不要了。妈，我老公催我了，你快点吧，快点给我付款。我说了，这个凤冠我不买。妈，难道就因为这点小事，你要断送我们的母女感情吗？500万的凤冠，你居然给我说是小事儿？郑天爱，那可是我一辈子的积蓄。你说是小事儿？妈，今天不是来给妹妹买嫁妆的吗？怎么了？没事儿，妈就是不想买了。妈，是不是钱不够啊？我这还有。不用。妈，我都跟我婆家人说过了，你要买这个凤冠给我当陪嫁，结果到头来了，你连卡都没带。我看呀，你就是存心想让我在婆家面前难堪。那是你的事儿，跟我没关系。妈，你太过分了！如果你再这样子的话，那我就……怎样？那我就不认你这个妈！我平时用这个威胁他，他立马就心软了。正好，反正在你心里，我也是个垫脚石和提款机而已。不行，今天我一定要拿下这个凤冠！天啊，你放开！你抢妈的包干嘛？我今天早上看见他出门带了5张卡，钱没带够，谁信呀？放手！天啊，你放手！你让妈自己决定。不管闲事！天宇，活该！到底怎么回事？他以前从来不会因为这种小事打我的。妈，你敢打我？
打的就是你，你推倒我的女儿，我不应该打你吗？妈，我也是你的女儿，而且明明是姐姐先推我的，难道就因为我不是你的亲生女儿，你就这样对我吗？郑天爱，我这些年对你比对我亲生女儿还要好，你是怎么问出这句话的？妈，你要是对我好的话，就把这个凤冠给我买了。一个纯金的凤冠要500万，我说了，我买不起。现在我还不能和他彻底闹翻，我想要的还没有拿到。姐，刚刚是我对不起你，我不应该推你，你快跟妈说说，让她别生气了。妈，要不然算了吧，天爱他也不是故意的。天宇，妈不生气，你看看还有什么想要的，妈买给你。妈，我该买的都买了，不要浪费钱了。你都要嫁人了，妈总得给你买点陪嫁吧。既然黄金都有了，走，我们去看看别的。谢谢妈。妈，那我们一起去别的店看看吧。今天的陪嫁你买定了，我可不能空手而归，让婆家看我的笑话。哎，妈，你看这个钻石项链好漂亮，我们进去看看吧。妈，看起来确实不错，我们去看看吧。正好你的陪嫁还缺一个首饰，走吧。哼。妈，你看这个怎么样？这是我们店的经典款，我取出来你看一下。经典款不就是老款？郑天瑜的眼光实在是不怎么样。今天可不能便宜了你。你好，帮我拿一下这个。女士，你眼光真好，这是我们店到的最新款，我取出来您看一下。我女儿戴这个呀，肯定很漂亮，落落大方。来，妈，我自己来。这怎么可以？这是你的陪嫁。妈，你看我戴这个好看吗？你好，这2款一共300万。这，天爱，妈妈刚给你买了凤冠，妈，这些是我的陪嫁，是给我撑面子的。你想让我婆家看不起我吗？行，那我想想办法吧。老郑，女儿又看上了一条项链，你往我的卡里打点钱吧。你喜欢就买吧。我就知道你不会区别对待，否则让别人说你亏待养女，抽你几两股，你这个人最好面子。赵丽君，你吃定了。妈，那你帮天爱买，这个我自己买。妈就你这么一个女儿，不能亏待了你。这是你的陪嫁，这钱啊必须妈来出。服务员，刷卡。谢谢妈。谢谢妈。跟我客气什么？来，走吧。哎，你好，您的项链还没付款。他刚刚不是付过了吗？您的母亲只付了一个100万的项链。妈，你忘记给我这条项链付款了。郑天爱，我说过了，我不会再给你买单。妈，你为什么给姐姐买就不给我买？你为什么这么偏心？郑天爱，你8岁到我们家，今年已经24岁了，也该成年了，我没必要再给你买单了吧？
天宇，我们走。妈，要不走。那女士，这个项链……哎呀，不要了！赵丽君，既然你撕破脸，那就不要怪我不客气。哼！我第一次见到天爱时，他正在垃圾桶捡吃的，我心软，将他带回家。赵弟，我和你爸妈联系一下，有可能的话，我明天就送你回家。我可告诉你，你千万别给我送回来，我可没钱养他。你不要多管闲事，就让那个赔钱货在外边自生自灭。这……阿姨，我在你家给你做保姆吧，我洗衣服、做饭什么都会，你千万不要赶我走。快起来，孩子！你这么小，和我的女儿年龄一样大，我怎么能让你做保姆呢？阿姨，我出去不是被冻死就是被饿死，求求你不要赶我走，我很听话的。好孩子，阿姨没有赶走你的意思。阿姨，要不我给你当孩子吧？如果我不接受他，他真的可能会……阿姨，你就当我妈妈吧。妈妈。我重新给你起个名字吧，从今以后，你就叫天爱吧。丽娟啊，你今天是不是和天爱发生什么事了？他跟你说什么了？你看，如果是亲生的，绝不会区别对待。区别对待？郑天爱，上一世我对你比我亲生女儿还好，你还不是忘恩负义？没事，就当养了个白眼狼吧。哎呀，你平时对天宇比天爱还要好，今天这是怎么了？醒悟了，你去早点休息吧，我还有事要忙。醒悟了？哎呀，你这么大个人了，和一个小孩子置什么气呀？那我先进去，别太晚啊。天宇的凤冠贵重，防人之心不可无。新媳妇要出门了哦，哈哈，好。妈，我的凤冠不见了。天宇，这是怎么回事？姐，不就是结个婚嘛，至于这么着急吗？这凤冠不就在你手上吗？这个不是我的。
我的那顶凤冠是纯金的，这个是钛钢镀金的。我是学物理的，真假我一眼就能看出来。怎么回事？钛钢镀金的？这几天咱们家也没来外人了，怎么会被盗呢？天宇啊，你是不是太紧张，看走眼了？我是不是看走眼？这水倒下去就知道了。啊，这真是假的？这就是假的，就是假的啊！这到底怎么回事啊？这凤冠你从婆家拿回来就一直放在你的卧室，怎么就……现在盗贼也太猖狂了，居然敢在大喜的日子偷新娘的凤冠。说的是。是啊，姐，当时买凤冠的时候你在场吗？别是人家给你买了个假的糊弄你。这凤冠到我手里就是金的，而且我这里发票、收据什么都有。足金999，价值520万。520万，这可不是一个小数字呀！丽君，你好好想一想，这几天还有没有其他人来家里了？家里就我和老郑，还有天瑜、天爱，再没有别人了。天爱，莫不是郑天爱偷的？那凤冠还能不翼而飞啊？儿子呀，一切还顺利吗？我们的吉时可是算好的，你可不要误了出门的时辰。好的，妈，我知道了，放心吧，啊。老婆，我们赶紧走吧，妈那边已经在催了。这凤冠不是天瑜的吗？这个凤冠和天瑜的居然一模一样，不知道这个是镀金的还是纯金的。镀金的，那带出去那不丢人吗？我老婆这顶啊可是纯金的，足金999，这可是她自己花钱给自己买的。这不是我的那顶凤冠吗？姐，你可看清楚了，只是款式一模一样，这个可是纯金的，不是镀金的。老公，帮我戴上。好。慢着，郑天爱，这凤冠是不是你偷的？郑天爱，这凤冠是不是你偷的？妈，我知道你偏心自己的亲生女儿，不待见我，但是在我的大喜之日，你也不能诬陷我呀。我诋毁你？前天在金店，我并没有给你刷卡，你这凤冠是哪来的？对，你是没有给我买，难道我就不能自己买吗？我也有发票和收据。天爱的这个凤冠价值也是520万，这和天瑜的不管是工艺还是造型上都一模一样。看清楚了吗？这是我的发票。郑天爱，这发票是可以作假的。妈，既然你说这个发票是假的，那我姐的是不是也有可能是假的呀？郑天爱，你妈，这事儿呢，我看一时半会儿也说不清楚。我妈那边已经打电话在催了，您看，要不我们先走？不能就这么走了，不然这凤冠就说不清楚。妈，那你说怎么办？再耽搁下去，我这婚还结不结了？丽君啊，今天是女儿们的喜事，这两个女儿，这天瑜和天爱手心手背都是肉，有什么事咱们下来慢慢聊，就先让他们先出门吧。
开开心心的把婚先结了。是啊，是啊。等调查清楚了，再结也不迟。我老婆发票和收据都是齐全的，证据就摆在这里，还不清楚吗？妈，我看你就是故意为难恶心我们家天爱。老公，你不要这么说嘛。姐姐是亲生的，而我是养女。我姐出事的时候，妈偏心一下亲生女儿也是正常的。老婆，我看他今天对你态度，就知道他到底有多偏心。你在这个家肯定没少受他们的欺负。欺负？我有没有欺负他？看看监控就知道了。监控？凤冠价值贵重，所以我就在天宇的房间装了监控。真凤冠是怎么不翼而飞的？我们看一下监控就清楚。监控？他什么时候装的监控？吧，既然我姐姐喜欢这个纯金的凤冠，那我就给她吧。哎呀，不用调监控，我们还要走呢。你急什么？手心手背都是肉，天宇的凤冠是怎么不翼而飞的？等我看了监控，自然就会知道。妈，我都说了，我可以把凤冠给姐姐的，你干嘛还要调监控？在这里耽误大家的时间。把大家都晾在这儿多不好呀！就是啊，丽君，既然天爱愿意把凤冠给天宇，那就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别耽搁时间了啊！对呀，妈，良辰吉时可别错过。赵丽君这个人最好面子，大家这么一说，她肯定不想再难看，最后只能不了了之。各位亲家，我心意已决，你们就别劝我了。况且良辰吉日错过了就错过了，相比之下，我女儿的清白才是最重要。没完没了了你还？那你倒是打开监控看呢。天爱，别怕，我相信凤冠不是你偷的。哎，啊！天爱，凤冠真是你偷的！天爱，凤冠真是你偷的！天爱怎么能做这种事？这凤冠价值500多万，这可是要坐牢的。哎，天爱，我自认我一家对你不薄。你妈妈对你甚至超过你姐姐，你怎么能做出这样的事呢？这不是真的，对啊，这个视频是假的。现在剪辑技术这么发达，随便花点钱就可以颠倒黑白，这样的新闻还少吗？妈，你为了陷害我，还真是费尽心机啊！郑天爱，铁证面前你还大言不惭的撒谎，看来我还是小看你。张斌，我是什么人，你还不清楚吗？这段时间我一直待在这个歹毒的家里。我妈不是当着你的面说第2天要给我买凤冠吗？不还是被戏耍了？对，那天她当着我面说要给你买凤冠，结果那天你们到了金殿，她却没有给你买。赵教授，我看您可真是虚伪之极，不疼爱天爱就算了，还设计陷害她，就没见过像你这样狠毒的人。我狠毒？张斌，你应该动动脑子，去查一下视频的真伪。查！我现在就让警察来查。今天查不出真相，谁也别想离开这个家半步。不能报警！妈，
妈，今天的事，你给我道个歉，我就原谅你了，不用报警。咱们是母女，怎么能像仇人一样呢？仇人？我养你了18年，一直视为己出，是你把我当仇人，恩将仇报。你不让我报警，是怕警察来查出真相吧？我老婆考虑你们面子，还要被你们这样诬陷，报警就报警！我现在就打电话，等警察来了查明真相，我要你跪下来给我老婆道歉。警察同志，对，请你们马上过来。好，老婆，来坐。老婆，我们今天就坐在这儿，没事，警察马上就来了。老公，我们还是先走吧，智慧院那边还在等着我们呢。没事，这凤冠又不是你偷的，你怕什么？等警察来了，查明真相，还你清白。我们再补办婚宴也不迟啊！我也告诉我妈了，她也支持查明真相再说，可不能让某些姓赵的教授啊，白白的冤枉你，对吧？警察来了！警察同志，请你看一下这发票的真伪。这个视频是原视频，没有作假。这张发票是伪造的。什么？这凤冠难道真的是天爱偷换的？天爱还说这视频是丽君造假诬陷他。唉，看来丽君呀，真是养了个白眼狼。警察同志，我女儿的凤冠价值520万，这是发票。偷凤冠的人应该怎么处理？价值520万属于金额特别巨大，如果没有被害人谅解，将会面临10年以上有期或无期徒刑。这不行！妈，我不是故意的，你和警察叔叔是搞错了，我不能坐牢。这是你咎由自取的结果，你已经成年了，该为自己的行为负责。妈，我才24岁，我不能坐牢，我还有大好的青春，你这样我的人生就毁了呀！你的人生毁了？是啊，妈。上一世你不择手段毁我名声，害我惨死，如今这一切不过是你罪有应得，这是你罪有应得，这是你罪有应得。妈，你就这么恨我，你就这么想置我于死地，那你为什么要收留我？你还不如让我冻死在那个寒冷的冬天。来，孩子，快喝点水。慢点喝，慢点喝。孩子，你叫什么名字呀？怎么这么晚了，还不回家呀？阿姨，我叫王招娣，我家里穷，我爸妈生了我弟弟，说家里粮食不够吃了，就让我去捡废品。可是我今天什么东西都没有捡到，不敢回家。是，我不该收留你。你在外面生也好，死也罢，跟我有什么关系？所以，你当初收留我是为了面子。你这个坏心眼的女人！呸！天爱，你怎么能这样说你妈呢？你妈对你的好，我们都能看在眼里啊。是啊，天安，你小时候急性肠炎，他可是在医院没日没夜的陪了你几天几夜的，连他的教授评级都错过了。那是他当
时知道他评不上，所以才在医院做做样子，为了自己落选找借口。你这孩子怎么能这样说话呢？你妈年年都是学校先进教师骨干，怎么被你说的一文不值啊？你们一个外人知道什么？他要是真的为我好，就应该撤了这个案子。有些人啊，平时为他好，他倒是理所当然的。郑天爱，你少拿道德绑架我。你是成年人，做错事情就应该受到相应的惩罚。郑天爱女士，请你配合我们进行调查。不行，爸，我知道你最疼我了，你跟妈说一声，让她就这么算了，行不行？丽君，你看这……如果做错事情没有惩罚的话，在人性里面最恶的那一面就会肆无忌惮。郑天爱，我养你了18年，教你是非，知廉耻，懂是非，你是一点都没学会。因为有些东西是天生的，骨子里的东西是改变不了的。妈，你就这么讨厌我？你就这么想看我坐牢？想看我的人生一败涂地是不是？随你怎么说，我对你不再抱任何希望。我没想到你这么狠心，那就不要怪我不客气了。老公，你救救我！我今天所做的一切都是被逼的，我都是为了报复他们。报复他们？外人都知道我有一个好妈妈，可是大家都不知道她的真面目。我从小就被她虐待，她稍有不顺心就对我拳打脚踢。这个疤，这个疤是我妈拿开水烫的。开水烫的？我当时不小心碰了姐姐的实验作品，被我妈看到了。她说要对我长长教训，就拿刚烧开的开水烧我的手。开水烫的？这丽君可真残忍呢。就是。也怪我当时不小心弄坏了我姐的实验作品，她就弄坏了实验作品，就拿滚烫的开水浇你，真是嘴动妇人心啊！天爱虽然不是你的亲生女儿，你怎么可以这样虐待她？天爱，你到底在胡说什么？你为什么要这样颠倒黑白？这个伤疤明明是你自己拿水壶浇上去的。自己浇的？郑天宇，你脑子没病吧？自己拿滚烫的开水浇自己，来，你自己浇一个试试。怪不得天爱在人生最重要的时刻想着报复你们，原来是你们一个个蛇蝎心肠在先呢。姐，我知道你对妈当初收养我的事情很介意，可我也不是故意要碰你的作品的，我只是当时从路边路过一下，它就坏了。我建议妈收养你。天爱，你到底有没有良心？自从你来到这个家，我们所有人都把你捧在手心上，你就是这样报答我们一家人的。你们一家？姐，你今天终于把你的心里话说出来了，你们才是一家，我是多余的那个。当初你处处排挤我，妈也对我各种施暴，我无处可去，只能在家里忍受你们的欺负。排挤施暴？天爱，在这个家里，爸妈从来没对你说过一句重话，你就不怕遭报应吗？报应？我最大的报应就是进了这个家门。从那以后，我的生活一片黑暗。最后直到我长大以后，开始写作，生活才慢慢开始好转。今天的事情，我就是想报复一下。这凤冠，我也不可能真的拿走了不还给你们。好了，是说到底，也是赵教授对你不好在先，天爱就是象征性报复一下。金沙同志，你也看到了，这就是女人之间的争执罢了，在场没有一个实质性伤害。这些家事，我们自己关起门来自己解决。辛苦警察同志了，还请你们先回吧。亲属之间的偷盗也是偷盗，
郑天爱的偷盗已属于事实，警察同志，还请你们秉公执法，还我们一个清白。还请麻烦跟我们走一趟吧。老公，我不能去，我的作品还要冲诺贝尔文学奖呢，奖金足足有1000万。你不是想买江南区的房子吗？妈，我看这件事就算了，您先做错事在先。天爱心里不舒服，才和你们开了个玩笑。看在我们今天大婚的份上，你高抬贵手，让警察先走。等我们婚礼结束，我带着天爱给你上门赔罪。这件事情可不能就这么算了。郑天爱可是有名的作家，他如果开口用今天的事情来污蔑我，说我在婚礼当天怎么来陷害他，我可是有100张嘴也说不清了。那你还想怎样？非要天爱进去你才满意？我要他还我和天瑜一个清白。郑天爱，你的故事编得很好，说的我差点以为我是真的那个恶毒养母。但你似乎忘了，你姐的实验可是给学生开的视频课，所以这一切都被录下来了。什么视频课？他一定是在讹我，让我认错，我才不会上当呢。妈，既然有视频的话，那就放出来，让大家看看真相呀。好，我今天就如你所愿。我今天就如你所愿。天爱，这是我准备了1个多月的实验模型，下周我就要带学生去参加国际物理竞赛，你现在毁了它。天瑜，你怎么跟你妹妹说话呢？妈，我不小心碰到了姐姐的模型，我不是故意的。你明明就是故意的。天爱，你干嘛？天瑜，快去冰箱拿冰块。妈，我不是故意的，这下你能相信了吗？这天爱心机怎么这么深？他刚刚还误导我们啊，说他手上的疤是丽君给烫的，让我们差点以为是丽君真的要虐待他了。这伤疤真是你自己烫的？天爱，你到底还要说谎到什么时候？那时候他们处处为难我，老公，你一定要相信我。时间太久了，具体的我也记不清楚了。记不清了？郑天爱，这些年你自残的行为还少吗？你考试作弊被发现了，你就自残威胁老师，老师吓得给你道歉。你嫉妒天瑜学习好，奖状比你多，你就毁了他所有的奖杯。被发现以后，你就拿刀哭着喊着要自残威胁我们。老公，他胡说，都是他编瞎话来骗我们的。郑天爱，你怎么这么坏？偷盗凤冠，诬陷你妈和你姐，我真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人。这个视频是假的，这个视频有问题。好，视频有问题是吧？警察就在这儿，要不要让他们再证明一次？郑天爱，你嘴里到底还有没有一句实话？不是这样的，从小我的亲生父母就不要我，我的养父母也不爱我，我换凤冠是为了给你撑面子，你一定要相信我。你连养你了18年的养母都可以反咬一口，你让我怎么相信？你还是去跟警察解释吧。这婚我不结了，走。张比，妈，这下你满意了？你到底居心何在？你非要看到我结婚当天被抛弃你才开心吗？郑天爱，你涉嫌盗窃及伪造发票，请跟我们走一趟吧。不行，我不能坐牢。爸，你去给警察说说，都是一些小误会，我们姐妹之间的误会。郑天爱，你管这叫小误会？丽君呐，你看，反正天瑜也没什么损失，要不就这么算了。老郑，你
你现在就把他送进去也没什么用，冤冤相报何时了啊？妈，你没事吧？你没事吧？妈，你活该，这都是你欠我的。爸，你快跟警察同志说说呀！警察同志啊，这就是我2个孩子之间有点小矛盾，你们看能不能就这么算了？凤冠的事可以暂时不追究，但是需要当事人来所里撤案。但是伪造发票也是需要负法律责任的。郑天爱，请跟我们走一趟吧。发票也不是我伪造的，到时候我供出给我发票的人，不就没事了？警察同志，我跟你走，配合你们调查。走。丽娟啊，该吃降压药了。你倒是好人，郑天爱偷换凤冠，诬陷我，你一句2个孩子闹矛盾就没事了。他不也是跟警察协助调查了吗？再说他也被退婚了，也算是得到惩罚了。退婚那是他咎由自取，要不是我们自证清白，那退婚的就是我们的女儿了。不仅如此，我一辈子心血也会毁在他手上。对对对，老婆说的都对。来，我给你按一按，放松放松，就不要想这些烦心事儿了啊！过段时间诺贝尔颁奖典礼就要举行了，你还要陪天瑜一起参加呢啊！上一世颁奖典礼当天，我就惨死在郑天爱不明真相的粉丝手上。这一世这一天要来了也好，郑天爱，这一次我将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赵丽君，没想到吧，我又回来了。诺贝尔奖还没拿，你的利用价值还没结束。等奖项到手，我名利双收，你对我所做的一切，我会100倍奉还。妈，我回来了。回来就好，配合警察，没事了吧？没事的，爸。郑天爱，你该把我们家的钥匙还回来了吧？妈，你看我也受到惩罚了，张斌也和我退婚了。那和我有什么关系？你不是和你的亲生父母联系上了吗？怎么还往我家跑？妈，别叫我妈。爸，你看嘛，你帮我说说。你呀，丽娟啊，你看孩子都知道错了，咱们就原谅他一次啊。给你2天时间收拾东西，以后不要再来我们家。你们先聊吧，我去书房写点东西。丽娟啊，辛苦写了。毕竟没有你，我也得不到这么多奖。哼！妈，以后你的作品还是用我的名字来发表吧，毕竟没有我，大家也不可能熟悉你的文字。哼！妈，这是不是又是你用来监视我的？你说你处处防着我，是不是怕我功成名就啊？摄像头这种小把戏，用多了就无聊了。我帮你处理掉。妈，证据我都帮你销毁了，你知道后应该会很失落吧？你以为毁掉证据就可以万无一失了？郑天爱，这次我们新账旧账一起算。昨晚家里进贼了，我书房的摄像头线被扯掉了，电脑也出了问题，里面的文件全部都没有了。妈，谁家好人在自己家里安摄像头呀？至于你电脑里那些东西，大概是不翼而飞了。毕竟像你说的，养了10几年的女儿都能成白眼狼，在你这里还有什么不可能的？郑天爱，这一切是不是都是你做的？哼，妈，你可不要冤枉好人呀！是我做的，又怎么样啊？
我可要感谢你这么多年无私的奉献。要不是你什么天之娇女、知名作家这些称号，通通与我无关。那你倒说说，为什么感谢我？你别说，你还真挺有才的，熬了这么久的夜写出来的作品，居然都获奖了。不过呀，都是以我的名字。这些年，你所有作品都是偷到我的，你不怕我曝光后，你名誉扫地的同时去吃牢饭吗？妈，话可不能这么说。要不是我第一次以我的名字发表你的作品的时候，你那么轻而易举的就原谅了我，我怎么还敢继续堂而皇之的用呢？你现在告诉他们那些作品是你写的也没有用，毕竟现在电脑已经被我毁坏了，你没有任何证据。而我拥有一群忠实脑残粉，他们会誓死维护我。妈，你的作品还是用我的名字继续发表吧，毕竟没有我，大家也不可能熟悉你的文字。打死他，为郑作家报仇！郑天爱，当我得知我辛辛苦苦的作品被你偷窃发表时，我的确很伤心。可是看见你高兴的样子，我忍了。我想辅导你写作，可是你根本就没有耐心。哎呀，快伤人啊！你们居然不听老娘的！哼！天爱，这个题材妈妈琢磨了1个月，大纲给你写好了，妈妈给你讲讲，你自己写好不好？妈，没看我正忙着呢吗？我都对你说过多少遍了，我对写作不感兴趣。你让我写，跟让我坐牢有什么区别？天爱，你怎么又把我的作品用你的名字发表了？妈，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是那些死忠粉，他们非要催着我发，说我要是再不发就给我寄刀片，我是被逼的。就这样，你一次一次用生命来威胁我。妈，您这话说的，我威胁你，你不写不就行了？我又没有拿刀架在你脖子上逼着你写呀。况且你那些文字能获奖能火，全都是因为我年轻的姿色。你说谁愿意看你一个50多岁的老太太写的东西呢？所以呀，你要感谢我，要不然你写的那个东西只能是垃圾筐里的一堆废纸。哼哼哼哼。郑天爱，我会收集你所有的犯罪证据，正义会迟到，但永远不会缺席。师傅，我们约好的换锁，今天没有问题吧？天宇，妈以前太过关心那个白眼狼，忽略了你。你不要怪妈妈，你小时候想学画画，郑天爱想学舞蹈，送你们上课的时间冲突，为了他，妈就没让你去。你大学想出国深造，我又担心郑天爱没人照顾，让你推迟了1年。妈，天爱不是您亲生的，您为她多操心一点也没问题，我怎么会怪你呢？再说了，我现在也挺好的，在仿生皮肤领域也做出了一点成绩。还是我女儿懂事。哦，对了，这次诺贝颁奖典礼马上就要开始了，你好好准备一下，妈一定去现场为你加油。妈，只要我研究的仿生皮肤材料能够解决现阶段医学上的问题，可以帮助更多烧伤患者，得不得奖都无所谓。谁啊？请问赵教授在家吗？我们找他有事儿。赵丽君，你个毒妇！这10几年不仅拐卖我女儿，还害我女儿女婿离婚，
我们今天就是来找你算账的。你们这是私闯民宅，赶紧给我出去，不然我就报警了。报警多伤和气啊！我们今天来是来给你带好消息的。哼，又要报警？你怎么这么喜欢报警？你好歹也是个大学教授，怎么老做一些下作的手段？不是报警就是装监控啊！对付什么样人就要什么样手段。郑天爱，请你现在立刻带着你的家人赶紧给我滚出去！哼，妈，好歹我也是你养了10几年的女儿，你这么着急干嘛？我带着我们家人今天一同前来，是要告诉你一个天大的好消息。抱歉，我对你的好消息不感兴趣。哎呦，你可别这么说，这个好消息还多亏了你呢。我们招娣的新书啊，入选诺贝尔文学奖了，这个是世界顶级的文学奖。以前我们招娣的作品都能获奖，这次也不例外。黄招娣，你是怎么做到盗窃别人的作品，还当着别人的面来炫耀的？我说了，你写的东西就算再好，没落上我郑天爱3个字，依旧没人看。我郑天爱3个字就是权威，至于写什么，重要吗？对，说的没错。我女儿不管是谁写的，只要有她的名字，那就能获奖。听说这次奖金1000万，到时候你可不要眼红啊！1000万，妈，我要买别墅，买豪车。买！你要什么你姐都给你买，她就你一个弟弟，不给你买给谁买？怎么，你不高兴？妈，弟弟要什么都买。姓赵的，看见了没？我这女儿多孝顺，你养她10几年，那又能怎样？她心里跟你还不是没有半点感情。他心里啊，只有我们一家人。黄招娣，你在我们家仗着全家人宠你，作威作福，没想到在你的亲生父母面前如此的卑微，还真是可笑。你在他们眼里不过是能赚钱的工具罢了。姓赵的，你懂什么？我女儿这叫有良心。自打我女儿进城，我们就再也没有下过地。她还没有毕业呀，就在城里给我们买房。作为父母，你们也好意思让你的孩子用坑蒙拐骗的手段来养你们？原来这些年我费尽心机养的是你们一家白眼狼。你少废话，能让别人心甘情愿掏钱，那是我女儿有本事。再说了，你不过就是投胎投得好，要不然凭什么你在城里住这么好的房子，我们却要在农村受苦？你们2个少用这种高高在上的神情看着我的家人，我告诉你，你们2个也就是运气好。我现在已经通过我的努力，让我的家人过上幸福的生活，比你们现在过得好多了。黄招娣，我不想跟你多说，请你带着你家人快点离开我家。这是2张诺贝的入场券，我问主办方多要了2张，邀请你们一起见证。我要在诺贝奖发言的时候好好感谢一下你。赵教授，你不在场怎么去感受这种刻骨铭心呢？我为你写的新书大礼，一定让你终身难忘。郑天爱，你盗窃别人的作品，要是被你的粉丝知道了，不知道会发生什么后果。他们知道了只会讨伐你，说你给我泼脏水，因为你没有任何证据，而且我早私下给他们透露过你的恶毒行为。到现场那天他们也会去，我怕小心的是你。而且什么？没什么。我们自己有，不需要。我告
告诉你，他只是被提名了而已，未必就能获奖。我劝你啊，别高兴得太早，免得被打脸。打脸的是谁，现在还不知道。我女儿通过自己的努力，行得正，坐得端，就算没有获奖，为国家做出奉献，也不是你一个小偷小摸能够相提并论的。你说谁是小偷？怎么，敢做不敢当是吗？我们走着瞧，我看你到时候颁奖典礼上还能多嚣张。妈，我们走。妈，你没事吧？没事儿，跟这些没有下线的人说话，真是毁心情。天宇，你帮我准备一下他偷窃我作品的资料，我们不能打无准备之仗。好的，妈。就让这一切在诺贝颁奖典礼上结束吧。妈，这是您2018年写的《星空下的约定》，被郑天安拿去发表，署名是他，还获得了当年的最佳新人奖。对，这篇稿子我写了3个多月，修改了不下10次。当时他哭着求我，说这是他第一次参加征文比赛，想拿个国际奖证明一下自己。我一时心软就答应了，没想到这成了他盗窃作品的开始。还有这个，这是银行流水，郑天爱拿你的作品至少赚了500-600万的稿费，这些钱大部分转给了朱娟和王震，还给王震买了车，还买了婚房。他拿着我的心血去供养这样一家人，真的可笑又可气。出版社刚告诉我，郑天爱以我的名义签了3本新书的合约，现在已经收到预付款，如果不能按时交稿，就要支付巨额违约金。什么？这太过分了，简直是把你往死路上逼啊！没关系，我们正好给他添了一条罪证。现在要做的就是把所有证据整理好，交给警方和诺贝组委会，让他在全世界身败名裂。妈，我支持你。这么多年，我一直忙着照顾郑天爱，忽略了对亲生女儿的关心，而在我最艰难的时刻，却是女儿坚定地站在我的身边。郑作家，你这次肯定会获得诺贝尔文学奖，你发表获奖感言时，可不要忘记那恶毒的妇女。怎么会呢？我还给他准备了一份特别的礼物。特别的礼物啊？郑作家说的就是揭穿那恶妇的新书吧？你放心，等你获奖发布新书时，我们一定冲上去帮你教训这个妇女，到时候让她知道欺负我们天爱的下场。好好好，到时候奖金下来少不了你的好处。哟，你看谁来了？赵教授这是带着女儿来陪跑，我劝你啊，早点回去，免不了等会儿天爱领奖心里难受。别这么说，姐姐还是很有可能获奖的。郑作家，你还是太善良了，这可是世界级奖项，不是什么不三不四、品德败坏的人都能得的。郑作家这种德艺双馨的人才配得上。走吧，天宇，别让不甘心的人影响了我们的心情。到时候获奖名单出来，我看你们还怎么嚣张！哼！现在我们颁发的是诺贝尔物理学奖，得者是郑天宇女士。郑
郑天宇女士在仿生皮肤领域研究出的新型材料，成功解决了烧伤患者皮肤移植的排异难题，为全球数百万烧伤患者带来了福音，为医疗界做出了巨大贡献。怎么回事？郑作家那个杨姐居然获奖了！赵丽君，你以为你女儿获了奖就能压过我吗？不可能！等我获得诺贝尔文学奖，所有人的目光都会在我身上，你和你女儿都只能做我的陪衬。等我拿到奖金，我一定让你们付出代价。哼！感谢诺贝组委会对我的信任，感谢我的团队，更要感谢我的母亲。在我追求梦想的道路上，是她一直鼓励我、支持我，教会我坚持和善良。我会继续努力，为更多的患者带来希望。接下来我们将要颁发的是本次的诺贝尔文学奖，得者是郑天爱女士。郑作家，你有什么要跟我们现场观众说的吗？感谢大家长此以往对我的支持。今天我有一份大礼。等一下，我今天有一份厚礼要送给郑天爱女士。咋了这是？怎么回事？妈，你别在这胡说八道了，有什么事儿我们回家再说。我赵丽君实名举报我的养女郑天爱，她所有发表的作品均是盗窃我的劳动成果。啊？什么？盗窃？郑天爱所有的作品都不是自己的，这怪太大了吧！你这个恶毒养女，你就是嫉妒郑作家的才华，所以才来诬陷他。就是，你自己写不出好的作品，就想毁掉我们天爱的前途，你太恶毒了！郑作家小时候被拐去他家做童工，他经常殴打郑作家，还不给他饭吃。这种人说的话，怎么可能相信？妈，证据早就被我毁了。你现在空口白牙，谁信呢？你就等着被唾弃吧！哼！早就听说郑作家是收养的，没想到活得这么凄惨。这个养母也太恶毒了吧！居然虐待孩子，还诬陷孩子偷他作品，心疼郑作家太不容易了。赵丽君，你这个毒妇，赶紧滚出去，不要影响郑作家领奖！妈，你还是赶紧离开吧。你诬陷我的事情，我就当做没发生。现在大家都对你的态度这么厌恶，指不定以后会出什么乱子。赵女士，这可是世界最高奖诺奖的颁奖典礼，你要是没证据诬陷郑作家，可是要受到法律制裁的。各位评委请放心，证据我已经准备好了。妈，你可不要冤枉好人呀！是我做的，又怎么样啊？我可要感谢你，这么多年无私的奉献。要不是你，什么天之娇女、知名作家这些称号，通通与我无关。那你倒说说为什么感谢我？你别说，你还真挺有才，熬了这么久的夜写出来的作品，居然都获奖了。不过都是以我的名义。他什么时候录的音？这录音是假的，是合成的。果然是天爱的粉丝，连台词说的都一模一样。你居然用这种下作的手段诬陷郑天爱，你实在太恶毒了。既然你们觉得录音条件不够的话，证据我还有很多。你现在要告诉他们，那些作品
是你写的，也没有用。毕竟现在电脑已经被我毁坏了，你没有任何证据。而我拥有一群忠实的脑残粉，他们会誓死维护我的。妈，你的作品还是用我的名字继续发表吧，毕竟没有我，大家也不可能熟悉你的文字。假的，这些都是假的！妈，你弄出这些假的视频来害我，你到底是什么居心？这些视频和录音都是公证过的，这是公证文件。他怎么可以这样做？他收集这么多证据，是非要置我于死地吗？不甘心，我好不容易才走到今天这一步，我不能就这么毁了。经过初步核实，诺贝尔文学奖得主郑天爱涉嫌作品侵权，本次颁奖存在巨大争议，我们将联合公安部门对此事进行深入调查，所以今天的诺贝尔文学奖得主暂且取消，后续我们将向大家公开处理结果。这不可以，这不是真的，这一定不是真的。郑作家，这不是真的，我们那么喜欢你，我连工作都辞了，甚至还整天为你做数据，我们那么崇拜你，你可不能这样辜负我们。这个当然不是真的，是我继母，她嫉妒我的优秀，所以才要陷害我。这些作品都是我自己熬夜写出来的，大家一定要相信我。真的吗，郑作家？你不会骗我们吧？当然不会，现在结果还没有出来，大家不要着急，我相信公安部门一定会给我一个清白的，我一定不会让大家失望的。我们相信你，我相信你，郑作家，你一定不会让我们失望的。我们相信你，支持郑作家，我们相信你，支持郑作家。怎么办？这可怎么办呀？还能怎么办？都怪赵立军那个贱人举报，说什么我偷盗他作品，还拿出什么录音视频的证据。诺贝尔委员会已经取消颁奖了，还要联合公安部门一起举报我。你不是说他没证据吗？那这1000万也没有了？对，1000万没有了，什么都没有了，我可能还要坐牢，我的人生玩完了。1000万没了，妈，我的别墅房车怎么办？你先别急，黄招娣，我不管，你弟的别墅和豪车，你必须得想办法。妈，我也是你生的，你能不能考虑考虑我？从小到大，你们都把我当提款机，我为了这个家，我付出了多少？你付出多少，那都是你应该的。我生你，就是为了让你和我们一起养你弟，这就是你的价值。再说了，你能去赵丽君家享福，还不是因为有我在你身边出谋划策？要不然，就凭你。黄招娣，咱家养不起你了，你就在这等着，来这儿的可都是有钱的，碰到好心人你就赖着，给他们当孩子。妈，我想你了，怎么办？什么怎么办？你这叫忍辱负重，你不牺牲一下，咱们家怎么能过上好日子？待着。怎么，我还生出个仇人来了？你赶紧想办法去搞钱。别墅的事儿，你弟已经给他对象说过了。要是弄不到，你弟不得让别人笑话掉大牙。买别墅？妈，我刚才已经跟你说过了，等真相出来了，我要坐牢的，你听不到吗？什么？坐牢？不过是用一下他的作品，不会吧？你不会是骗我吧？你是不是不想给你弟买别墅，故意找的借口？我骗你干什么？我不但要坐牢，还要
要把之前的稿费全部都还回去。那些钱早都被你们花光了，我拿什么来还？把稿费还回去？这怎么可能？那稿费我们都拿来给你弟买房了，这日常开销也都花完了，这怎么还啊？那就不能把房子卖了吗，妈？警察已经介入了，再过几天我就要被叫去审查了。真有这么严重？我骗你干什么？还有之前偷换凤冠那件事，他们还没撤诉，这2件事加起来，我捞底都要坐穿。不会吧？他可养了你18年，不会这么狠心的。他以前是不会这样，以前我提再无理的要求，他都会满足我。可自从我让他买凤冠那次以后，他就像换了一个人一样。招弟，你可不能坐牢啊！你要是坐牢了，你弟可咋办呀？走，我们现在就去求赵丽君原谅。他以前那么疼你，肯定会心软的。招弟，你听妈的，只要你一哭二闹，他肯定会心软的。啊，走。丽君啊，来喝点水。怎么样？你的院士评级的事情准备的怎么样了？明天上会，最后再捋一遍材料。好，那就好。哦，对了，你和天爱的事情处理的怎么样？我听说诺贝尔颁奖典礼上闹得很大，现在网上都是这件事的议论啊。还没有，诺贝尔组委会和公安部门已经联合处理了，很快就会有结果。好。你说养了20多年的孩子，到头来落下这个结果，心里还真不是滋味啊。我这一生兢兢业业，问心无愧，待人以诚，从无亏欠，可我偏偏忘了人心最是凉薄。你对一个人太好，好到他无力偿还，那些你倾尽所有的恩情，到头来只会变成反噬你的利刃。赵教授，这次院士评级的答辩，明天上午9点准时开始，请您提前做好准备。好的。谁呀？爸，是我，我今天专程过来给妈道歉来了。你们这……你是天爱的养父？是。赵丽君人呢？他有事要忙，有什么事跟我说吧。那什么，天爱作品的事，你就让他不要追究了。这毕竟我们也损失了1000万，这事儿就这么算了吧。你算了，不可能就这么算。郑天爱偷盗我10余部作品，那可都是我的心血，怎么可能就这么算？天爱的养母，你看这天爱你也养了10几年，你就忍心他去蹲监狱吃牢饭？他还这么年轻，还有很长的路要走，你就大人有大量，原谅他这一次吧。妈，我真的知道错了，我错了，我不能坐牢的，求求你放过我吧，我再也不敢了。我说过了，你已经是成年人了，该为自己的行为负责。妈，你真的不愿意放过我吗？我们18年的母女情分，你真的不顾及一下吗？郑天爱，偷换凤冠的事都没有让你良心发现，你一而再再而三的陷害我。如果这一次我原谅了你，那下一次你该要我的命了吧？妈，你胡说什么呢？只要这件事你不追究，我保证孝顺你一辈子。孝顺？我可不敢奢望。妈，你放过我吧，你就看在我们18年的母女情分上，好不好？你们走吧，我还有事，不送。妈，天爱啊，你妈是真的有事要忙，她还要准备明天院士评级的材料，
这样吧，你们先回去，有什么事等这阵忙完了，咱们坐下来说也无妨。啊，妈，天爱，你爸说的对，你妈有正事要忙，我们先回去等她忙完，我们再来找她也不迟了。妈，赵丽君的态度已经没有刚刚那么强硬了，我们再求求她，她说不定就同意了。你干什么还要拉我回来？你那脑子呀，没有我在你身后支招，能成什么事儿？什么意思啊？什么意思？你没听你那养父说赵丽君明天要院士评级吗？这是他一辈子最重要的事，他肯定很重视。我们就在这个节骨眼上去找他，顺便威胁他一下，就说如果他不撤销案件，我们就去他评级现场闹。到时候他连这个院士都当不上，你说他会不会听我们的？对呀，妈，我怎么没有想到这一点？妈，你真聪明。那是当然，要是不听我的，我就让他身败名裂。不仅让他这个院士当不上，我还要让他在学校里混不下去。到时候肯定会乖乖撤案，他会把那1000万补偿给我们。对，还要让他补偿我们的损失。妈，我们再好好计划一下，一定要让他乖乖的。你们来干什么？妈，撤销案件的事情你想清楚了吗？我现在有事儿，等我忙完再说。那可不行，这个案件今天必须得撤销，钱也必须得给我们。楚娟，你别太得寸进尺。妈，我劝你还是答应吧。你要是不答应，以我妈的性格，肯定会大闹你的院士评级的。到时候你的院士评级被搅黄，得不偿失啊。郑天爱，你少拿这个来威胁我，因为你，我没少错失晋升。请你们现在离开。离开？先拿钱。保安，走啊！走，我们去他评选的地方。东西带了吗？嘿，等会儿我要让赵丽君跪着求我们。走。以上就是我多年来的研究成果与应用贡献，恳请各位院士评审。赵丽君，你个毒妇，拐跑我女儿18年，你不配当教师。赵丽君，你个毒妇，你拐卖我女儿10几年，你不配当教师。说的是真的吗？赵教授难道是？假的？请你们快出去，不要影响学校正常教学秩序。我现在正在直播，全国人民都能看到。你要是敢动我一下，你们清北大学的声誉可就完了。胆小鬼！院长，现在影响到我们现场秩序了。鉴于现场突发恶意，扰乱事件，无法正常进行评审工作，为了保证评审的严肃公正性，本次答辩暂时终止，另行安排时间。赵教授的女儿看了直播，10多万人在线呢。直播标题叫“寄人篱下的痛，深挖清北教授赵丽君
的虚伪面孔。赵教授之前不是一直标榜自己对养女比亲生女儿还好吗？难道只是为了沽名钓誉？大家好，我要举报，我要举报！大家快来看看啊！赵丽君这个毒妇，在我女儿7、8岁的时候拐卖她，现在我和我女儿认亲，她又故意陷害我女儿，让我女儿没法获奖。这奖金可是整整1000万呢，全被她霍霍没了。啊！赵教授的养女是拐来的？知人知面不知心，谁知道呢？妈，我8岁那年，我的养母嫌我吃的太多，我就只能默默地走在垃圾桶旁边，吃他们的剩菜剩饭。让一个8岁的孩子吃垃圾桶里他们倒掉的饭菜，这不是虐童吗？这个养母怎么这样恶毒？赵丽君，这一切都是你逼的。赵丽君根本就是利用郑作家博善人名声，现在名声够了，就现磨杀驴，真够狠的！赶紧给天野道歉，撤销案子，不然我们就去清北校门口堵你！连养女都能下这么狠的手，谁知道平时教学生是不是也一肚子坏水？这种人留在学校就是祸害。这是我们对郑作家的一点补偿，希望郑作家越来越好。郑作家加油啊！我们都是你坚强的后盾。谢谢大家，好人一生平安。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的支持。赵丽君，是不是你们举报我，让我们的直播被封了？是我举报的，你们母女俩在网络上颠倒是非，泼我脏水，把偷盗说成受害，把压榨说成为深情，真当网络是法外之地，任由你们满嘴喷粪。直播间被封，那是你们咎由自取。你这个不要脸的臭毒妇，你还敢说什么偷盗，什么压榨，那全都是我女儿应得的。我告诉你，今天你要不把这1000万给我，案子不撤，我们就赖在这不走了。我就是要让所有人都看看你这个清北教授的真面目，我看你以后还怎么做人。想赖在这儿尽管赖，我倒要清北的同事和学生都来看看亲生母亲是怎么逼自己的女儿偷东西，又是怎么甩锅耍无赖要赃款的。案子我不仅不撤，我还要追究到底，要让你们一家子为自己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哎呀，赵丽君欺负人呀！赵丽君要逼死我们一家3口啊！哎呀，哎呀！赵教授，这影响太不好了。院长，真的不好意思，给您添麻烦了。赵教授啊，这事情影响比较大，学校暂且对你做出停薪留职的处理，至于学士评级，后续再议，你看怎么样？赵丽君，听到了吧？这学校领导都发话了，这1000万你今天必须给我，否则我是不会善罢甘休的。赵教授，你先离开，剩下的我们来处理。好。哎，站住！谁让你走的？妈，你没事吧？朱娟他们又来找你麻烦了。没事儿，他们的撒泼手段我又不是第一次见，早都习惯了。可他们也太过分了，颠倒黑白就算了，还闹到学校让你受委屈。院长也是，不分青红皂白就处理你。妈，接下来怎么办？郑天爱生母朱娟那个性子，绝对不会善罢甘休的，指不定还会想出什么歪点子来呢。别急，等警察那边调查结果出来了，我们就开一场新闻发布会，把所有证据都摆在台面上，让所有人都看看到底谁才是恶人，谁才是那个成果被偷、被百般陷害的受害者。
怎么样？我就说吧，这赵丽君再厉害，也架不住学校要面子。停薪留职，院士评级也黄了。我看他以后还怎么在学校待。妈，我会继续组织水军，在网上黑他。我看他还能撑多久。丽君啊，现在网上都在骂你，说你虐待养女偷取成果，还有人跑到清北的官网下留言说要开除你，你说这可怎么办呢？骂就骂吧，清者自清，浊者自浊。这些评论，等到真相大白的那一天，自然就会烟消云散。爸妈说的对，警察那边的调查结果快结束了，到时候开新闻发布会，所有的脏水都会被洗干净，朱娟他们一家也会为自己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天宇说的对，这一次我不仅要洗清自己的冤屈，还要让他们为盗窃、诽谤、寻衅滋事付出应有的法律代价，让所有人都知道，善良也有底线，作恶必遭惩戒。女士您好，郑天爱涉嫌侵犯著作权、盗窃伪造发票；朱娟和王震涉嫌教唆寻衅滋事、敲诈勒索。我们已经调查清楚了，所有证据都已固定，我们将于明日正式下达逮捕令，依法对3人采取强制措施。另外，你之前说的准备召开新闻发布会的事情，我们警方可以派警员到场为你作证。谢谢警察同志，辛苦你们了。新闻发布会的时间，我会尽快通知你们的。天宇，准备一下，新闻发布会的时间我们就定在明天。好，我现在就去准备。妈，我效率高吧？现在网上都是骂那个毒妇的。还是我儿子厉害。怎么样？你这个弟弟没白疼吧？谢了老弟，我倒要看看这个赵丽君还怎么翻身。这赵丽君现在可是过街老鼠，人人喊打，这辈子都不可能翻身了。妈，咱还是要趁热打铁，等明天一早，我们就去他们家里要钱。这一次，我看他还敢不给。我现在都能想象到他哭着跪地求饶的画面。你说他要是早点撤案，把钱给我，哪能沦落到现在？妈，新闻发布会已经准备好了。辛苦你了，天宇。妈，现在网上铺天盖地都是对你不好的言论，明天现场一定有围观群众现场挑衅，你一定要做好心理准备。放心吧，天宇，妈能承受得住。今天我还叫了那几个死忠粉过来，这次我们一定要叫赵丽君把案子撤销了。还有那1000万，一分都不能少。妈，他们开车走了。儿子，快跟上他们！在那边。他们怎么会来这儿？
不管干什么，人越多的地方越好。赵丽君不是要脸吗？我们就在人多的地方恶心他，到时候他受不了，肯定会求人。你给你那些死忠粉发过位证吗？让他们赶紧过来。哎呀，早都发了，他们马上就到。哟，赵教授还有心思来参加活动呢？你们跟踪我们？姐，话可不要说的这么难听啊！我们也是关心你好吗？毕竟他刚刚受过这么大的挫折，被清北大学停薪留职，网上骂声一片，我们也是怕他想不开寻短见呀。王招娣，本来也打算稍后联系你们，没想到你们不请自来了。既然来了，那就一起进去吧，省得说我们藏着掖着。准备邀请我们？姐，看来你这是想通了，准备向我们低头了？也是，现在全网都在攻击你们，你们不向我们低头，还能有什么办法？这互联网还真是好玩，我们只是随便说了几句诋毁你们的话，就有那么多的人相信。现在全天下的人都知道，赵丽娟是拐孩子、虐待养女的毒妇，而我是受害者。郑天爱，你对我妈进行了那些谣言、诽谤和侮辱，我们已经收集好了证据，你们就等着法律的制裁吧。郑天宇，都到这个时候了，你还敢嘴硬？我劝你赶紧给我磕头道歉，把那案件撤销了，再把那本该属于我的1000万奖金还给我，我或许还能饶过你们一马。不然一会儿我的那些粉丝来了，你们就等着被众人围攻，身败名裂吧。天宇，我们进去。走，我们进去看热闹，看他们能闹出什么名头。赵教授，您终于来了！没想到郑作家和他的家人也来了，这可真是意外之喜啊！这是……就他还开新闻发布会，一个被清北大学停薪留职、拐卖儿童、虐待诬陷我女儿的毒妇，竟然还有脸开新闻发布会。正好借这个机会，我们好好宣传一下他的恶劣行径，最后让全世界都知道。我们先看看他要说什么，然后再上去一一戳破他的谎言。欢迎各位媒体在百忙之中参加今天的发布会。我知道，在网上关于我的流言传的是沸沸扬扬。今天我之所以站在这里，是还原事情真相，还自己一个清白。赵教授，网上传言郑天爱是您拐来的，对此您有什么想说的吗？对于这个说法，我觉得很荒谬。大家看一下，这是我收养天爱的材料，我收养他合法合规。他当年被他母亲遗弃，是我在垃圾桶旁边收养了他，把他带回家，给他吃的穿的。当时他……阿姨，我叫王招娣，我家里穷，我爸妈生了我弟弟，说家里粮食不够吃了，就让我去捡废品。可是我今天什么东西都没有捡到，不敢回家。阿姨，你就当我妈妈吧。妈妈。也就是说，并不是您拐走了郑天爱，而是郑作家小时候主动赖在您的家里，您出于好心才收养了他。没错，我不仅收养了他，我还送他去国外读书，我给了他最好的生活和教育资源。可是我万万没有想到，
我养了他10几年，竟然是个白眼狼。他胡说！我什么时候遗弃我女儿了？我不过是上个卫生间，让我女儿在商场等我，就被他拐跑了。他这是编造证据，是颠倒黑白。郑作家，您能告诉我们事情的真相到底是什么吗？我妈说的对，我是被我养母拐来的。大家看一下，这是郑天爱未成年所有的转账记录。他让我用我的身份证给他办了一张银行卡。自从入住我家以后，他就不间断地给他母亲转账，这就足以证明他们母女一直有联系。还有这620万，有一部分是我给他的零花钱，还有压岁钱，另外一部分是他偷到我没有发表过的作品，以他自己的名义发表赚的稿费。这些全部的钱他给了朱娟和王震，帮王震买了车，还了赌债，还付了婚房首付，而他自己却心安理得地享受着我的荣誉和财富。你这个毒妇，还敢在这胡言乱语，伪造证据，污蔑我们家天爱！今天我们一定要帮郑作家报仇，揭露你们的真面目！打死这个毒妇，她根本不会为人师表。你们做什么？郑天爱，快让他们住手！住手！他们看不惯你们这副丑恶的嘴脸，让他们放纵一下，怎么了？住手！在干什么？警察同志，你来的正好，赶紧把那个毒妇给抓起来。他刚刚还在污蔑造谣我们郑作家。上！警察同志，你们这是干什么？你们抓坏人，抓我们干什么？干什么？经调查，犯罪嫌疑人郑天爱侵犯著作权罪、诽谤罪、敲诈勒索罪，根据以上罪行，现依法对你进行逮捕。警察同志，你搞错了吧？郑作家这么善良，他怎么可能会做这些事情？你一定是搞错了。搞错了，证据确凿，尤其是你们这些人，受郑天爱蒙蔽，多次在公开场合诽谤、侮辱赵教授，已经构成诽谤侮辱罪，你们也要接受法律的制裁。郑作家真的骗了我们，这怎么可能？这怎么可能？郑作家，这不是真的是吗？我花光了所有积蓄，甚至还辞掉了工作，到头来，郑作家，你说句话，告诉我，这不可能是真的！我打死你！你这个可怕的女人！我打死你！我打死你！打死你！妈，我求你了，你放了我吧！我错了，我真的错了，我以后再也不敢诬陷你了。我跟你当牛做马，我孝顺你一辈子。当你在诺贝尔奖颁奖典礼上的时候，想踩我入泥潭，从你一次次偷换凤冠、伪造发票、盗窃我的作品，你就已经没有回头路了。是我妈他们逼我的，是他们叫我来在你家，是他们教我偷东西。妈，你原谅我，都是他们的错，放过我吧，我把稿费都还给你，把你身上的钱都给他，再把房子卖了，所有的钱都给他们。我不能做了。王招娣，你反了你了！那钱是我儿子的，你个白眼狼，休想拿走！在你们眼里，我到底算什么？算什么？就算是给我挣钱的摇钱树呗。不过现在这棵树塌了也没用了，反而想占我们的便宜。郑天爱，你别不要脸了！你爹说的没错，你生来就是为帮衬你弟的，现在你自身难保，别想着拖累我们，我1分钱都不会给你，你爱上哪儿上哪儿去，坐牢也好，饿死也罢，跟我都没有关系。我本以为血浓于水，
以前的亲生父母再怎么亏待我，至少会在我落难的时候拉我一把。可我错了，我错得太离谱了。在你们眼里，我从来就不是女儿，不是姐姐，而是一个随时可以利用的工具，一个榨干了就能扔掉的垃圾。让你们压榨我，让你们把我当摇钱树，我要拉着你们一起下地狱。你们身上花的每一分钱都是我的脏钱，我要让你们和我一起进监狱，我要让王震这辈子都吃不上媳妇，我要让你们王家再次绝孙。王招娣，你这个小畜生，你居然敢诅咒我们！你看我不打死你！放开我，都是他们母女干的，跟我没关系。你们今天一个都别想走。一个。朱军、王震，你们涉嫌教唆罪、敲诈勒索罪，现依法对你们两人实施逮捕。我错了，我知道只有你是真心对我的，我不应该伤害你，我对不起你，求您再给我一次机会吧。妈，我真的知道错了，只有你对我最好了，我对不起你，对不起，妈，我对不起你，我对不起你，是我错了，我对不起你。早知如此，何必当初？跟我们走吧。妈，我对不起你。赵教授，您对此有什么想说的吗？赵教授说两句吧。赵教授，您对此有什么想法？赵教授，您说两句吧。赵教授。现宣判，被告人郑天爱犯侵犯著作权罪、盗窃罪、敲诈勒索罪、诽谤罪，数罪并罚，执行无期徒刑。被告人朱娟犯遗弃罪、教唆罪、敲诈勒索罪、诽谤罪，数罪并罚，决定执行都结束了，徒刑20年，对共同违法所得正义承担连带从来不会罪责任。缺席。被告人王震犯敲诈勒索罪、掩饰隐瞒犯罪所得罪，数罪并罚，决定执行有期徒刑4年，罚金人民币10万元，退赔所挥获赃款。